惩教署被质疑验尿造假案后判，署方首度公开在囚人士验尿中心俾传媒参观。按照规定，在囚人士需要在惩教署人员的监管下收集尿液样本，再在收集尿液容器上贴上电脑条码，之后放入铁箱上锁，交给中心化验。至于检验过程，首先要经过电脑核对条码，再将样本倒入试管，在验尿机进行化验。基本上这个这样的测试过程不涉及人手，大致上不会有人可以干扰。在那个结果出来，如果我们发现有一个阳性的反应，那个电脑系统会自动将资料是发放去靠，譬如是电子邮件发放去这里测试中心的主管。惩教署亦都喺去年引入新款嘅密封式尿液样本，杜绝造假。呢一款旧年引入嘅样本收集器就好似我哋平日嘅水樽一样，一旦拍实，再扭开嘅时候，啲狗牙就会烂晒，嚟到确保运送过程之中冇俾人开过。不过署方承认，负责职员有时喺夜晚采集样本，职员需要自行保管尿樽，去到下一个工作日，所以过程始终唔系万无一失。无限量咁多个呢个樽，你自己安。你嗰個問題其實你睇個同事嘅誠信啦，即係呢個係誠信啦，係冇錯。至於會唔會增加監察人員，懲教署話會喺法庭就懲教人員涉嫌更換尿液樣本嘅案件審結之後再進行檢討。香港寬頻電視記者李永如報導。